这里看到几条母狗都不错，还有一条虎斑，这条母狗也不错。虎斑这里，这个是虎斑母狗。那条虎斑。 这里还有一条小狗，看小狗不错啊，应该是。那这边那条狗刚刚生完崽吧，好凶啊那条。那条狗太凶了。 那条母狗睡那里，刚才我来的，它叫到我车这里来，好凶啊！睡那里了。这条小狗不错，这条小狗漂亮。这条打猎的话用这种最好，身材非常的苗条，耳朵又短又小。那条小狗不错，半大狗吧，它属于半大狗。那条非常不错，大家觉得这狗怎么样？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下期视频再见。那条小狗不错。